在战场那段时间，我觉得是人生中，最混沌也是最清醒的，一段时间。人生一旦将生存当作生活的一部分的话，我觉得实在是挺残酷的一个现象。我曾经是一名美军狙击手。退役以后，我被医生判定为80%残疾，然后其中有50%是来自于心理问题 ，PTSD， 战后综合症。家里人包括朋友反映我可能脾气比以前变得更暴躁了一点，然后在情绪上更敏感一点。战场挺残酷的，有时候在梦里会出现一些画面，还是挺真实的。就比如说我们作战的任务，还有在阿富汗的一些点点滴滴。然后当你醒了以后，你发现是个梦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哇，有一次我们执行一个任务，然后计划8个小时完成，但是这个任务我们连续作战了差不多50多个小时，像60个小时。然后在这场战斗当中，我失去了一个队友，就在我面前踩到一个 IED 自制的炸弹，当时就牺牲了。那一瞬间觉得我自己唯一能依靠的就是我手里这把枪了。所有的希望全都寄托在他身上，我现在并不喜欢那种喧嚣的人群，反而更多的我喜欢和枪独处在一起，因为枪可能给我带来一种莫名的安全感。我在部队的时候，好朋友他说：“哦，我家有一个山，然后我去我家打猎。”我说：“好啊。”到了以后，我们也发现了几头公鹿，但是我发现，当我枪口对着这个鹿的时候，我反而扣不下扳机。枪的意义在我生命里有了极大的变化。对于我们来讲，枪并不是夺取人们生命的一个工具，而是维持着和平的和生命的意义的一种存在。我现在业余时间在做射击的教练，然后教一教身边的朋友，然后还有一些需要这相关知识的人们。美国有很多枪击案发生，如何正确的在这个恐怖袭击中逃生，如何正确的在家里面保护自己的财产，怎么正确的使用枪支，所以你就不会走火伤害到别人和自己。这个放在你的食指，在你不准备射击的情况下，永远不要放在扳机上。即使这个是举个最不恰当的例子，即使这个时候你指着我呢，对吧？但是你手指头没在扳机上，这枪也不会走火，对吧？从战场回来以后，我发现每一件做的事情我都会更 enjoy， 更享受生活了吧。因为觉得有些事情来之不易，因为你不去到战场，你不知道和平是多么的幸福。